近日，西安一村庄地下有异响，引发了很多网友的热评和热议。7月9日17时，有群众反映前卫镇康庄村5组出现地下异响。接报后，当地是非常的重视，立即组织将异响疑似危险区群众转移到安全的地带。刚刚也传来了异响的最新消息。那么到底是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啊？经过多次的勘测，地下异响是附近生活用水水泵故障导致的。目前故障水泵已经维修，异响已经消除，同时对疑似危险区域的周边进行了全面的地质勘查和安全隐患排查，以排除风险。群众已经全部返回了。说实话，看了这个通报啊，我觉得当地还是非常的重视的，响应还是非常的积极，能够在第一时间呢将群众安置到安全的地带，这一点呢值得给他们点个赞，而且能够及时的勘察。所以可以用4个字来说啊，虚惊一场嘛。现在经过检测，我相信呢大家也安心了，心里的石头落地了，自己再也不用担心受怕了，这样挺好的。及时的排查，有问题该干嘛干嘛。总之我觉得当地处理的还是非常的不错的。不知道各位网友您对此有什么想说的呢？评论区一起来聊一聊。